最新消息，苗栗市府前路市公所附近，在昨天下午发生这离奇的车祸，有休旅车突然撞到路边停车格内的黑色休旅车，整台车还斜卡骑了上去。那么肇事车主说，他只是打了个喷嚏，那么手一抖，结果就撞车了。连线给记者陈惠美，惠美。 监视器拍下一辆休旅车通过路口之后，突然往右偏移，接着直接撞上停放在路边的车辆。夸张的是，休旅车右前轮骑上黑色休旅车，斜卡在车窗的 B 柱上，车身倾斜。车主听到碰撞声跑出来查看，发现两台车叠在一起，相当傻眼。听到嘣一声啊，就看到车是这样子啦。 这起事故是发生在24号下午3点左右，肇事的休旅车从苗栗市府前路往北行驶，在市公所附近撞上停在车格里面的黑色休旅车。肇事驾驶声称他有轻微感冒，当时咳嗽又打了一下喷嚏，手晃了一下才会失控撞车。咳嗽之后，后来可能那个方向盘就没有打好，还有打喷嚏了。 哦，就撞上去了这样子。等你反应过来，已经撞上去了。对。肇事驾驶没有受伤，酒测值是0。被撞的黑色休旅车左后车尾撞凹，满是刮痕。车子好好停在路边也会被撞，车主觉得很倒霉，将向肇事驾驶求偿。好，这是我们收到的最新情形，时间还给棚内主播。